什么意思？他们只要眼神交错，他们就会生小孩，是不是？哦，哦，哦，生出来了！嗨，各位哥，大家好，我是白。今天我们就是实况我们的巫师与魔少。我们今天要来做比较一个简单的事情。其实基本上这一包也早就已经被我们玩的快要结束了啊，大家已经感受到了啊，这一包其实也就这样了啊。大家会发现啊，这个最近的模组包哈，就是东西哈越来越少哦，已经越来越快挤不出什么东西来了哦。现在刚因为我们已经玩到这个版，说这一版就是 1.17 嘛，可是基本上我们之前有很多包有趣，我是觉得我个人觉得有趣的模组，大部分都已经被我们玩了好几遍了。目前如果要来玩 1.18 的话，我觉得目前还太早，还没有看到什么比较有趣的可以玩 1.18 模组生存的一个模组，对，因为它实在是太新了。目前我认为可能下一季要找模组包有一点困难，因为现在真的模组实在是都大部分都大同小异，要不然就是直接把旧的模组翻新到现在这边玩。我是觉得可能频道我自己个人认为啦，频道可能会越朝向类似玩很多那种有趣那种单机小游戏这样子去跑，对，就是有点像 Minecraft， 然后有一些比较简单的小游戏，然后做一集这样，然后有考虑可能不会像。以像现在这样更新的这么的频繁，但是我还是尽量，对，我还是尽量会达到日更，对，我只是说尽量。不过就是如果可能哪天你会发现，那个小白怎么好像有些片没有出，或者是说那一天怎么好像没有出片，那个就是可能就是没有什么题材可以拍了，就是比较就当作是我就是放假这样子。那今天我们要来做什么呢？我们今天要来开始挖矿，然后呢，我这一次呢又把范围加大了，所以我们这一次终于可以来做我们上次一直梦寐以求要做的这一朵花，然后这一朵花要做成那个什么钻石种子嘛，不是我跟你们提过，就是它的那个钻石量要求非常大，所以今天的我们没有挖了100组不回家。这句话讲出来真的没问题吗？会不会就是讲出来之后就发现根本没办法下班了，是不是就完蛋了呢？我们顺便来去拿一件衣服给我们的那个黑色的那个大鹅穿。你们在干嘛？我不知道，有时候感情好吼，就是一种特别，对，就是一种特别。来，给你穿一下，我要怎么点你？哦，不对对对，不是这样点你，我是说我要帮你穿上这个。哦，黑金色，看起来还可以啦，总比黑蓝色好看多。而且你有眼皮耶，你会眨耶，好可爱哦、喔，好可爱哦、喔。而且有一个好处就是，如果我们说我们在地底下，如果要找一只神兽的话，蛮方便的，因为那只神兽刚好住在地底下，而且它是一条龙，对，所以要在地底下顺便把那个龙的巢穴挖出来的话，也是有一定的几率可以的哟。我们从这里飞到边边，大概是在这个环境嘛。这个坐标是多少？293574154。好，我们飞到这附近，然后就开始往下钻，看有没有运气好，会就是遇到神龙之类。因为龙好像就是住在地底下，所以穿着看喽。OK， 这附近的花花草草很美。很美。这是村庄吗？这是村庄吗？为什么这边的房子感觉都比我住的还要高级啊？你们是，真的是村民哎？怎么会有小僵尸正在受伤的声音？那个小僵尸该不会是因为在做坏事所以被发现，然后被关在地下室里面吗？哇塞，这些村民还会给那些小僵尸做处刑哎？哇，还是在楼上哎，好可爱哦，楼中楼哎，而且是小房间哎，那是温室哎。为什么你们的温室都盖得比我好看啊？我的好像狗屎哦！哇，好可爱哦！我靠，早知道住你们家就好了。而且我听到风箱，真的有风箱你们帮我盖房子好了啦，这些人吼，帮我盖房子好。我之前不是有办过那个什么帮我盖房子那个吗？我本来是有，就是收集你们的那个房子的那件事情。其实，后来发现，就是我自己的时间赶不上你们帮我做。你们帮我做那个房子的时间，就是有点像我下一集要拍，可是就是那个房子的东西都还没 key 进来。对对。哦，你家死定了，不关我的事。哇、哦，好美哦！我超爱这个地板，我真的很爱这个地板。谢谢，谢谢，吼，谢谢。可以直接在村庄找到钻石稿，什么意思？太爽了吧！谢谢，谢谢，真的是阿里嘎多啦，好不好？阿里嘎多，先闪了。
从这里开始吧。哦，很贴心，这边马上就有一个往下走的路。我是想看看我们这把稿子接下来的范围有多大。你是什么东西？哦，你不是东西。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机会挖到拽根。然后我是忘记带。对，好的，我们出发吧。我们就从这个地方往下。哇哦，这个范围是一千诶，好爽！这个范围是一千。我是用铁镐挖的，哎、欸，没有没有，我是用他送的铁镐挖的。哇、哦，好多哦！哦，原来我的身边其实有这么多矿石吗？你到底是谁？怎么长那么奇怪啊 ？PGEF 的矿石不是我们要的。啊啊，完了完了，我背包爆满了。Diamond， 两颗。Diamond 为什么没消钻石？哦 ，Diamond 先啊，这个角色在吃东西的顺序真的是都不会以最香的先吃，怎么可以这样子？你们吃饭的时候会喜欢？我好像有问过你们这个问题，但是我还是想要问一次：你们吃饭的时候会喜欢先吃主餐，还是呢主餐跟饭一起吃，还是先吃饭然后把主餐留到最后吃？我不知道，我有些朋友是他先吃主餐，然后再把剩下的慢慢吃，然后有的人是先把饭菜那些吃完，然后把剩下的留在最后吃。对，我不知道，反正。对，就是我们可以分享一下。哎、欸，又钻石，好少、哦。好来，吃你。好了，我觉得我们先回去好，因为我觉得我这个地方挖起来那个矿物量有够少的。我们去挖我们的地底下，我们去挖我们自己专属的地底下。你下蛋了哎、欸？哦，学习能力真好。OK， 来，从这里开始好了。我觉得至少先从我们最熟悉的矿坑开始挖，也许会有好处。然后这是我的机器人挖的洞穴，它居然长草了。哇哇，居然长这么多草！好了，我要从这里开始了。有吗？有啊！你看这有差、啊，你看它这个杂矿的分布就没有那么夸张，有没有？有没有感觉？我要让你们听一个 ASM 啊，你们听哦，你们听哦。啊，这个声音，再听一遍。啊，这个声音，舒压。有种莫名的舒压感，就是东西全部烧掉的那种感觉。你们再听一遍哦、喔，再给你们听一遍。啊，好舒压、喔。目前钻石已达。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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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了好了，可以下班了，超爽的，捡到100块的。好了，我们来试试看能不能产出更多的奇异种子。我看看奇异种子，我们目前累积到这么多颗钻石，我想应该是没问题。棒棒哈，没问题吧哈？没问题啦。我看一下我的植物在哪里，我的植物嘞在这里，我只有3朵。嗯，不对啊。我哦，在这里，在这里，这是阶级一的，然后我还要再继续做更多的这个东西，然后这个东西需要 T4 种子 ，T4 哦，它是 T4 就可以做出它的这个种子哦。目前 T2 做到一些些，我的钻石量还够，我的钻石量还很多，所以我要去换绿宝石跟青金石，我看能不能凑到 T4 好像抓到 T4 我就可以无限量产这朵花，这朵花是 T4 种子来的，所以应该可以，我试试看这个按 U 啊，按 U 可以，这个可以拿来做他自己本身的种子，只要是做出这个种子我就哦对，它是 T4， 所以做出来之后我就可以有无限的这个东西，然后我就不用管它了，我就一直只要能够重复生产这个东西就够了。 OK， 量产出来了，然后这个超贵，这个真的他妈真的是超贵，好可怕，真的是好可怕，超烧钻石，真的超烧钻石。我现在放土进去，它会，哎呦哎，有在长了，长的速度应该还可以啦吼。有啦有啦有啦，我很期待它就是变成那一朵花，然后掉下来给我看、欸。拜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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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长大一点，我要看你这株贵死人的植物究竟是有了有了，它长出来了，它结果实了，它结果实了，走啊！不要理它。有了有了，它很漂亮，它结果了，然后哦，
还会产多的种子给我。他，我们需要的是这个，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这株花最贵的这株花，然后一朵，然后就可以产出一个这样的东西。只要有了这个东西，就等于我们后面要上梯级都没有问题。只不过应该我们应该不用到那么多了，对，我们应该用我们只需要大量生产梯次种子而已。可是因为这个东西应该是需要挂一阵子，还是说我就多做一点，对不对？我就多做一点啊，也是可以，对不对？那我要多做一点，我要多做一点，好好哦，他。它这个种子不是只能够做一遍而已，它就是你可以就是种上去之后啊，它的种子也是会分裂出来的，就是你不会只会得到一个种子，你只要有一个种子，你就可以让它长出更多更多的种子，然后这一排全部都要种这个最贵最贵的东西，对，全部，我要全部拿来种这个最贵的植物，然后让它继续生长这样子。好哎、欸，终于开始，终于走到这一步了，无限资源哦，你干嘛啦？你的脸怎么看起来像？哼，你死定了！我让你身上，这样听起来超黄标的啦。来来，妈，喂喂，生出来了。OK， 我很久没有让你们生小孩了，现在就让你们看看。不是这个问题哦，对，我忘记跟你们讲，那个鹅啊也是可以生小孩的哦。我去看一下它吃什么。他说他可以吃糖，他就会繁殖。嗯，为什么好像没反应？我把他们两个。放在近一点的地方看看，吃糖会生小孩。没反应啊 ，Hello， 什么意思？他们只要眼神交错，他们就会生小孩，是不是？哦，生出来了！我要飞过去撞他，哎，好可爱啊！你们看，小鹅。他会是我的吗？还是因为他还小，所以他不算？而且他跟他哪一个是爸爸，哪一个是妈妈？好，不知道。他们撞在一起就会生呢、欸，所以要撞在一起啦。要撞，就是你喂完他们两个糖之后要飞过去撞他，这样的话他就会蹦出一只小小的鹅。哎、欸，好可爱哦、喔，好可爱。我是想说会不会碰出一只新的啦？对，我想说会不会碰出一只新的花新的颜色，但。可惜没有撞出来，对，没有撞出来。然后我们的，哎、欸，其实，哎、欸，对，那个什么海兔好像也不用，海兔不用，对我们海兔不用。我们好久没有遇到神兽，希望可以在最近，我不可能最近要开始朝着找神兽这个方向去找，就是看能不能遇到神兽这一块。可是因为神兽遇到几率真的实在是太低了啦，所以我只能说希望了，对我只能说希望了。好了，今天的实况差到这里告一段落，感谢各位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啵啵。